一条伺服器用的记忆体，1年前$600，现在要价2000到4000。DRAM 的价格，光是这一季就涨了90%。这不是缺料的小波动，而是一场由人工智慧带动的记忆体超级循环。今天我们把它讲清楚。先搞懂一件事，为什么 AI 这么需要记忆体？执行大型模型时，绘图晶片 GPU 算得飞快，但它需要备位资料的速度一样快，否则算力就闲置。这就是 HBM 高频宽记忆体的角色，它像一条超宽的输送带，紧贴着 GPU 送资料。普通 DRAM 是一般道路， HBM 是实线道高速公路。HBM 怎么做到高频宽？它把多层记忆体晶片像盖大楼一样垂直堆叠，再用上万个微小的细穿孔打通每一层，让资料上下并行传输。堆得越高，频宽越大，但每多一层，良率和散热都是挑战，这就是它又贵又难做的原因。关键来了 ，HBM 太好赚，同样一片晶圆做成 HBM， 营收是普通记忆体的3到5倍。于是三大厂把高达90%的产能转去做 HBM， 普通记忆体的供给被挤压，全面缺货。而 HBM 本身吃掉的晶圆，已占 DRAM 总产能的3/2。先看美光，它今年的 HBM 产能已经全部售罄，还宣布要砸$2000亿扩产。它为辉达最新的 Vera Rubin 平台供应 HBM4， 3月开始出货，速度比上一代快1倍。下周美光就要公布财报，市场预期营收和获利都会创新高。再看龙头海力士，他做了个出乎意料的决定，放慢最先进的 HBM4， 把重心转回普通的商品记忆体。为什么？因为连普通 DRAM 都缺到价格大涨，利润丰厚。缺货严重到连龙头都觉得，先赚眼前最好赚的，比冲最尖端更划算。第三家三星是追赶者，它的 HBM4 刚通过辉达和超微的验证，开始量产，规格甚至超过客户要求。但在辉达下一代平台的订单里，海力士拿走约2/3，三星目前仍是次要供应商。影响正在往外扩散，伺服器用的 DDR5 已经翻了好几倍价，连个人电脑和手机的记忆体都开始涨。制造商把产能优先给最赚钱的 AI， 一般人用的记忆体自然又贵又难买。那什么时候会缓解？短期内很难。新的晶圆厂产能最快也要到今年底才会开出，而 AI 的需求看不到减弱的迹象。多数分析师认为，这波记忆体的紧缺会一路撑到2027年。人工智慧不只改变了软体，它正在重塑整个硬体供应链。记忆体这个过去最像大宗商品、最不起眼的零件，如今成了 AI 时代的关键瓶颈，也是一门最赚钱的生意。